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 The Sis Tree。今天视频比较简单，就是我想跟大家稍微聊一下我最近买的一些化妆品和就是我觉得它们好不好用之类的。那我们现在开始吧。第一个就是之前这个比较火的这个 Gingerbread，我买的比较晚，这个马德里没有卖，然后我是去巴黎的时候买的。这个盘应该很多人都做过测评了，它是这样子的，颜色还挺好看的。然后我当时看的时候，我刚开始想买的是因为我看了安玛的视频，然后我觉得它就还挺显色的吧。然后它是一个吸铁石的那种盒子，所以它其实关不上，就没有那种它关上的那种声音，所以这个让我有点难受。包装是特别可爱的那一种，但是我用下来，我觉得它的显色度并没有很高，整体我觉得稍微有一点鸡肋，闻起来有一股 vanilla 的味道，不是 gingerbread。然后我可以给大家做一个试色，它这一盘里面我觉得会比较漂亮的颜色，这个 gumdrop 这个粉并没有特别显色，就在眼皮上面。然后紫色我不是很确定，因为我不怎么画紫色眼影，所以对我来说可能这一盘不是特别的有必要吧。我觉得可能有很多别的眼影盘比这一盘实用很多。然后呢，这盘其实我觉得它在颜色上并没有那么大的优势，我觉得它没有很实用。然后呢，你觉得可以就是属于比较 playful 的那些颜色里面，没有特别的显色。这个颜色，这个粉色，如果它很显色的话会很漂亮嘛，但摸上去稍微有一点就是粗糙。然后呢，在手上其实看起来挺显色的，但是上眼皮的时候，我给我朋友画的时候并没有特别的显色，所以我不是很确定。这个颜色就属于比较干的那种，不是那种特别糯的。它的闪片色还是很漂亮的，但整体来说，我觉得这盘没有很大的必要。我等一下给大家都 swatch 一下。在手上比较显色，但是我觉得用眼影刷刷到眼睛上的时候，并没有那么的显色。它飞粉飞的不是很厉害。那我今天的眼妆就是用这盘画的，这样子。但是我只用到了这里面的这4个颜色，Gingerbread, Oh Snap, Bake It Till You Make It，还有 Gingerbread Latte，这4个我觉得是属于这里面比较好用的这4个颜色了。然后我个人比较喜欢的这一系列的东西呢，就是这个Gingerbread Man 这一支。这 Gingerbread Man 是去年出的颜色，然后去年因为卖的很火嘛，然后它就断货了，我当时就没有买到。然后这个今年出了一个叫 Gingerbread Girl，但是我觉得那个颜色并没有特别好看，它有点太深了，然后我自己不是很喜欢。这支的话就是有点像 Miami Fever，但是 Miami Fever 属于那种特别橘的，这个呢就是比较显白，然后我觉得也是一个比较有气场的颜色。我涂上的时候，刚开始的时候觉得可能不会特别喜欢，但是涂上以后，觉得整体感觉很好。然后我之前在网上订了这一支 Dior Skin Forever Perfect Mousse 的粉底，然后他给我记错色号了，所以我就一直没用。但是他后来给我换的那个包裹里面还是这个色号，所以我就放弃了，我就直接用了这一支。这颜色真的对我来说太暗了，它的色号并不多，我应该用的色号应该是010，那010之后就是020，但是020就特别的黑。我来看一下，它挤出来是一个慕斯质地，它挤出来是这样子的。这个上到我的脸上就比较黑一点了，就不是我经常用的色号。但它这个的包装很漂亮，它整个外面都是那种哑光的，
然后感觉很有质感。它这个粉底它摸上去就是慕斯状的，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那个 NARS 的 Velvet Glide 那个唇膏，有一点那个唇膏的感觉。但是我前面上妆的时候刚开始用了这个粉底，但是它在我的鼻子鼻翼两边就是卡粉了，也不是很容易推开，所以我个人没有很喜欢。看一下涂完了之后是这样子的，但是就是这样子看上去还挺好的吧。但是我在鼻翼两边的时候，它就很明显的有卡粉，然后很干。我觉得这个就是可能比较适合油皮吧。对我来说，这个的就还没有我一些平价的粉底表现的好，所以不要买拔草。但有可能如果你是混油的话，你可以去专柜要一个 sample 试一下，因为我觉得可能混油或者油性皮肤的话，这个给你的带来的感受还是应该会挺好的。它这上面写的是Perfect Matte Weightless Foundation Zero Pore Effect， 就是它是会帮你缩小毛孔，我是没有看到。接下来最近我刚买了一个东西，之前风很大，这个 Tatcha 的 Primer， 然后它是带了一个小小的这个铁片，然后你把它打开以后，就是我用了2次，它就是这样子的里面。然后是一个膏体，然后你把它刮下来，这样子刮下来一片，在你的脸上再慢慢的推开。我刚开始不是很喜欢这样子的产品，因为我觉得它会很脏，但其实并没有啊，因为你用这个的话，你每次用完之后把这个擦一擦就很卫生了。我用这个 primer 用起来感觉就是它对我的皮肤没有任何的负担，然后呢用的时候还挺舒服，就上妆感觉比不用 primer 或者用那种水状的 primer 感觉要稍微的好上一点，因为它是属于一个 pore filling 的嘛，就会帮你隐藏毛孔的那种，但它并没有很严重的那种 silicone 的那种感觉。它这个叫做 The Silk Canvas Filter Finish Protective Primer， 用下来我觉得还挺好用的，而且味道也挺好闻的，所以我应该会继续用它，然后到时候再给大家反馈，如果我用很久的话。价格有点贵，但是像 Sephora 打8折的时候，我觉得就很适合入手。它而且这么大一个东西，它里面膏体很多嘛，所以你真的可以用很久。我觉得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产品。我现在刮了这么一点，大概用了3次了，已经化了3次妆了，已经。接下来就是这一个睫毛夹，我觉得 Kevyn Aucoin 睫毛夹是这个世界上最好用的睫毛夹，就它可以把你的睫毛夹的非常的翘，然后它很符合就是亚洲人的眼型。我用这个的时候，完全就是很贴合的把我所有的睫毛都可以夹起来夹翘，然后我用任何的别的睫毛膏都没有这样子效果。我用过无印良品的，我也用过植村秀的，植村秀的，然后我都觉得没有这个好，这个是我买的第2个，之前那个用的有一点不太好了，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哇，拯救了我的睫毛。接下来有一个护手霜，这个是 Aesop 他们家的，我这是在巴黎的时候，我朋友想要买，然后呢我就也顺便买了一支。它这个包装很好看嘛，就是工业性的那种像颜料一样的，然后你挤一点出来，这个味道就是那种橘子味的。它还有另外一个味道，就闻起来比较像药，我不是很喜欢那个，然后我比较喜欢像这种 fruity 一点的。这支护手霜就不是很黏，然后呢味道也很好闻，属于那种你可以带在包里，然后随时补的那种。但唯一不好的一点，好像它就只有这么大的包装，所以呢，如果你觉得这个东西太大了，你放到包里放不方便，然后他们好像还有那种就是拱状的放在家里面的那种。但是我觉得这个其实我平时上课的话带在包里也不是很大的问题，我就塞在就是包的侧面。我觉得它可能不是我用下来最滋润手的一个护手霜，但是在这个就是现在秋季嘛，我觉得已经够了。然后它的味道让我也觉得很舒服，所以就还挺好的。我不是很喜欢一直用同一个牌子的护手霜，所以如果喜欢尝试就是新的护手霜的小伙伴，可以去买一个这个试试看。最后我要讲一个最近拯救我干唇的一个东西，这个就是 Erin 他们家的 Rose Lip Conditioner， 它是属于像一个唇膏，但是是一个唇膜一样的，它是这样子的膏体，是这样子的。然后你挤出来之后，你就可以敷在你的嘴唇上，
就是均匀的涂一涂。我嘴巴特别干的时候，尤其是最近这个换季嘛，我的嘴的两边就是沿着这两圈特别特别干，然后很难受，涂什么润唇膏都感觉好像没有很好的去帮助它。然后我每次就是敷这个东西，敷一圈，然后睡觉前再涂一圈，就是每隔2、3个小时想起来了就涂一圈的话，第二天我的嘴唇质量就很明显的得到一个提升，就是嘴唇的两边就没有那么干了，然后感觉就是满血复活了那种。但这一支也不是很便宜，好像，但是我用的是01号 Nude，我不知道它是不是还有别的色号。我觉得这个属于你嘴唇特别干的时候用来拯救是很好的。我嘴唇就是状态好的时候涂这个并没有特别大的感受，所以如果你觉得你的嘴唇特别干的话，可以去尝试一下这个，我觉得是我用下来效果比较好的。好啦，以上就是我这个视频的所有内容。如果你喜欢这支视频的话，记得在下面给我点赞，然后关注我的频道。谢谢，下次再见啦！